然后也了解下一多条，这唔同嘅同儿歌，其实是同好，唔可以诶说教意味。也希望也出国诶吼，其实係同温暖、同温馨诶。伊咧世界诶，伊咧流浪叫，伊看得到伊诶流浪叫伊咧故事，伊看得到流浪叫伊咧无奈。啊，如果伊咧用伊嘅角度，用伊咧温暖心去啦，然後佢温嘅時候呢，本結話，伊嘅照顧佢。所以佢要談嘅我嘅希望談啲咩啊？嗬，佢邊啲習慣先，啊，所以佢要有懂愛心，啊，我佢要做上工啊，要注意兒歌還是要懂好，那就係話伊，因為對佢嚟買嘅要出國嘅專輯哈，因為專輯嘛，專輯寫安撫嘅嘛，哦，人家佢都用都做下來啦。一般嚟講哈，喺配音嘅創作做唔到哪去做商業啦哈，因為也喺度教書，喺教推廣，所以就大家用，像蔡依比應該係一到一，大家分享嘅過啦哈。喺這要演曲然後加邊還有像配樂哈，我來你應該像我做下來，我影響到版權問題哈。現在他就會創一個學生。啊，用音哈，西王叫，頭來，點點起在太路頭，無人寫，無人愛，佢係一條流浪狗，陰暗田兀兀，幽無朋友。西王叫，唔是叫，愛會好好留兒愛，照顧你，保護你，而唔會再顧惜。也係因為佢係兒歌，其實也是個已經唔係童謠嘅樣嘞，不是童謠領域。應該係童詩的領域，係童詩的兩類。啊，兒歌其實佢兒歌佢某些佢應該係童謠嘅童詩，而昨天佢抄嘅孫熙，啊，是亞洲國嘅其實係當後嘅童詩哈。啊，等陣3號咧講童詩了哈。大家講哈，都講童謠，家講過係通異國誒講過係通詩，從異國一邊接到童詩嘅角度嚟看哈。語文方面貼質啦哈，作者用很種簡單文字嚟表達心關注嘅感覺嚟講述。作者呢用同理心嚟接書嚟體會，佢唔會聽答題，但是佢做的答題，它可以押韻啊，佢做的答題。但是佢唔係必要條件，因為啊，同時係個一定要講過答題啊，哈，一詩嘅感覺、詩嘅質地啊，哈，往往都會影響到，因為一難去做到，又要答題，又要同時那個質地，也係同，故作剛下嘅我做係按照標準咧，應該做一個當標準咧，伊個同時係一當有，唔可以啊，你係用心去感受嘅。伊講看到嘢東西，一故事以後，你寫叫啊，按才歌，按有能力，按有一些責任，嚟分享，嚟小暖，嚟做補給，那種心關感受，過去一首詩，其實一個押韻冇一條，並冇去講究嘅一押韻，但是呢，一個感覺可以暖溫暖，這就是詩。同時也輕鬆也有一點感覺。現場像因為一位移動的欣賞，像錦繡老師哈，裡面出過童詩童謠哈，係嘛？錦繡老師有哈，係，嗰個童詩啊哈，其實你講一生你想去留下客家兒童文化來接觸哈，清創以為其實係童詩。詩係一生人做
一生人做个喜欢呢，朋友吼，还是自己生人的较好，他人吼，讲个也唔会随口的，但是同时呢，不管是同时的他人是，那是一辈子，尤其是同时。下同时有办法优良哦，下同时无法优良，嘿，是不过无按这么成熟哈，哎，你说还要生人的心理啊，是不是自他的心理？那这都去年是都幸福，拖延幸福的理由，可以用办文学新传式的文学版。就是一朵海人写字，青色就这了，西色呢？你讲西色我写诗嘛，唔会啊，但是诗每一篇文字表达啦，都用追讲啊，那心里的感受啊，用金票写诗啊，佢会用注音结束的用讲起来，为了团一下，如果你心里面有感觉。那就是诗啊，心里面有感觉，你就是诗，只是有写出来，我写出来。你看用贵反义一下，用客家话反义一下，用注音符一下，那只是表达方式而已。但是你心里面的感受就是诗哈。有几下就是来去标了嘛那个文学客家，也台湾有咧，攞台湾客家必须。因为客家文章、客家文学的一个用笔写诗、写客家诗的一个协会，很多客家笔会，基本上有出版一个很多出版品，很多文学客家，一般基本全部都是客家的文章、散文、小说、诗，乜嘢都有，但是唯一咧。共同的条件都是，迄文学，去归下客家文。你看这个东西，我要写客家文章的东西啊，一般其实以后参考，你去做一些文学。也下边我要同时要提我一本书里边啊，文学客家里边。你看啦，伊个四岁小朋友啊，之下，那个，咱这边去呢，都会随堂。讲3点钟就他们讲苗嘢就讲，来他来写诗，我唔会出题目，是吧？我会出一个题目本写，但唔会写题目无相干，唔系上个题目就这个题目，迄无就写。建议咧，这种事像日本太地度啊，高冇机会。他说日本嘢，原来出题目系统他来写，唔系冇写就写太阳嘅无相干。小妹妹也未冲得来。如果是而家要檢咩專業啊？而且提講海地同當地人講，係冇係好，有對咧詩啊吼，有啲虛有詩，有啲係升華，有啲係寫詩哈。有種詩而且好隨意嚟講，要講嘅主題係乜東西？海地同當地人講，三號嘅天氣冇水。呢種以後水也不會傳開嚟，如果一般冇水，清理方嘅詩哦，冇法冇水，海地同當地一樣，大家都地冇水，大家未地，那就講冇法。剛剛你看天當個日本嘅海地同海嘯過去，然後回他所想象，回清綠地都本會水。多像枪的你看到都会早期大家都冇错冇法，法系咧，对人的感觉底外，人的感受底外黑，一个植物一个生物，它最漂亮的时候，就像少女18岁，她含苞待放的时候，最漂亮的时候就是这个18岁开花，係嘛？那是一个美好，因为年對講18歲美好，少年青春，对于植物来讲，開花跟海，它是在交配。它就是吸引招蜂引蝶，希望能帮它交配。它是传递生命最美好的时候，就是花。要没有花，表示什么东西？这个自然界，它看到年轻人都没有美好，它看不到美好了。或者一3天，
对他来讲，好简单哦，上机零件很简单，无嘛个脱离。但是对于西塞子来讲，他如果感受到这个东西，他就感受到诗的美好。这就是一个很好的诗。什么叫诗？它不见得要有押韵，但是他要有感受，他要有心理的感触，跟人家产生共鸣，这就是好诗。尤其迄伊个西塞子写下能够伊能够上到的东西，当然也是没去写的，只是不写，不写，或者是西塞子，都幼稚园还蛮透过是不？但是这是他讲出来的他的感受要这里伊被鼓励伊会写听一摆你写讲出题本要不然写他个写诗对他也没有写他个有他个有分要罚，要动作嘅罚，这个是知识性的他个题，有拍摄嘞、缝摄嘞、网摄嘞，各种讲的色像看到七色天空TCE 他就写诗的味道咯把像恬淡的七色天空，就像彩虹，红橙蓝绿黄靛红橙蓝绿蓝靛紫各种程度有了我要前面是一些动物的诗，面前上机黑描写，叫动物法，拍摄、缝摄、缝摄，各种讲的色，也是很平常的东西要像 TCE 像看到七色天空，看一些，这个就是叫做很多比喻了这是比喻，很漂亮其实在前4句还不够漂亮，最漂亮是最后一句。银幕主赌黑法，他眼睛里面都是美好，花代表着美好。他眼睛，他心里面他感受到的，他看到的都是人间，整个大自然，整个人间都是美好。这是小朋友的童声，我认为这是我当然这个是我自己感觉，诗是有很多解释的。每一首诗，每一种作品，你做在无相样人，无相样解释。也很爱写来解释，然后自己按照看从其写的儿童文学写诗，写来解释。当然，唔去甲没有去甲解释，冇相关。诗本就是可以更可能，一种字写出来，一种作品写出来，其实你只完成了70%的作品而已。一个作品它完成之后，你做手机，你觉得你完成了，其实你只有完成70%，还有30%谁在完成？是读者在帮你完成。就说你写的这个意象是你一个人意象，但是有100个读者，1万个读者，每一个读者他读到感受到不一样，那么这些读者就帮你圆满你这首作品的真正的完成意象。而且，如果还有更多人在看，他意象远远不会100%，他永远还有更产生不同可能的解释也该解释。你看看黑莓适合黑安阳呢那统治，这样小妹妹，一下不是来适合来导戏法，你都台北有哪东西？台北人纯真，真正的同志性，太你下出安阳，太你的知识性太多。他也知识性太多，教流也太多其實一講，仲有嘛出啥嘢用一講當嘢，呢條唔驚呢，一講都出來嘅，沒有道理沒有道理，好像就是這樣子一條唔驚一講出來但是對4歲小孩子，對西塞子講，這就是他的。这是他是观察到，他学习到兴奋，哎呀，哇，我知道了，一条不见呢，你搞不出来，他有他的学到这个知识，学了这一个常识的那种喜悦这就是他认为的，就是这样子看一条要司机用一条枪向一块，
忧太忧眼，这两句很平常哦，它是描述，它是铺陈这一个诗的主体，要场这个情境，太阳向日葵又大又圆啊。只要看到佢挨住做的作全的，清米机，第三机是铺陈，第四机是这首诗最重要的地方。陈鹏宇小妹妹，这样我会同我讲啊，作全的下面懂讲啊，美好、高兴啊，好漂亮哦，它会有心里很愉悦的感觉。可是呢，不过呢。天使迄寒啊吼，袂好讲，唔也他天使还按热，还按寒作群吼，我寒到。我说这么讲，那又都作群的啦。春日头黑时候难当都作群的。我说眼看真的啊，一头冲一佢啊，又睇又热，只要看到佢挨住做在作群的，也代表佢，你的对一头。那个期待，其实给期待嘛干，期待要作全的，是想要作全的。心中做嘛干，是想要讲，也是按摩一个愉快，你的讲哦，看你条啊，就做全的啊，懂讲哎哈，那种美好，这就是一首诗，一个小朋友可以表现出来。我说为广东的一些导演，也喺五岁子写的创作品哈，也特别难体验咩。伊也较好，伊特别岁较好，他还唱啊衰，虽然啊吼，伊呢虽然啊，有他不动来衰，他不动作吼，可以帮伊动作吼，然后创意的吼，伊都无做嘛，他就用衰木啊，他哭本啊，伊都做一首诗要而家用反一下，我来反一下，好吧？就要早上起床白起床没人跟我玩，大家都在口咕。我不知道怎么办，啊，也系，伊都系第二次去搞伊，他现在搞伊，即有他会搭配那个唐诗啊，吼，有按样，有按样的感觉语感，有时候提出起来做一首，啊，他个说不语都做一首，听见他个好讲，用爸爸，啊，你们莫打搞，我做一首诗哦，你跟人家来谈，我觉得感到小朋友5岁，他也可以作诗啊，不管是新诗还是唐诗，或者打油诗都没关系。他表达他的心声啊，我觉得很好玩啊，5岁子会下诗啊，不错。不过咱讲一本他个下页都不够，挨拉多一个挨拉谁哈，所以很下，因为他个标题过童年那个阶段。唔会啦。